70年代，爸爸托关系帮我要到了回城名额，和我一起下放的知青杜子腾当天向我求婚。我们结婚后一起回了城，我和他恩爱非常，为他生儿育女，祝他功成名就。多年以后，他却在旅游途中趁我哮喘病发时，将我的药扔掉，看我在生死线挣扎。如果不是当时你借着回城名额逼我结婚，我就不会和柳如烟分手，她就不会嫁给一个无赖，被打死在那个村子里。她死得那么痛苦，你却幸福了几十年，现在你也要试试她的痛苦。我现在才知道，他为了他的白月光恨了我几十年。在睁眼，我回到了40年前接到爸爸电报的那天。嫁给他，嫁给他！航官的尖叫声和起哄声音把我惊醒，前面站着杜子腾，他一脸紧张地看着我。秦芝芝，我喜欢你很久了，我向你保证，如果我们结婚，我一定好好对你，爱护你，不让你受委屈。这个男人上一世把我害死，这一次我不会再给他任何机会。杜子腾身后站着含着眼泪的柳如烟，他们俩在这个时候早已经悄悄私定了终身。杜子腾想借我回城才向我求婚，再想办法把柳如烟调回城去。杜子腾，你不是和柳如烟在一起了吗？怎么又突然向我求婚？你这样不专一，你让柳如烟怎么办？你看她都快哭了，你快哄哄她。柳如烟愣住了，张着嘴看着我，而杜子腾一脸慌乱地解释道：谁说的？我怎么可能和柳如烟在一起？我一直喜欢的人是你，不是他，你相信我，芝芝。可是那天我看见你们在晒谷场搂在一起，我以为你们已经确定恋爱关系了。旁边围观的知青和村民开始议论纷纷起来。不是吧？杜子腾和柳如烟确认恋爱关系了，转头却跟秦芝芝求婚。这个男知青，我上次就见他和那个叫柳如烟的姑娘在玉米地那边牵着手，我还说光天化日的。对，我晚上去守夜的时候也见过他们俩在河边亲嘴，羞死个人了。不会吧，柳如烟不是表现得很清高的吗？平时还在宿舍说杜子腾家境不好，不能把他弄回城，不愿意和他在一起，原来早在一起了。柳如烟涨红了脸，眼泪落下来。秦芝芝，我知道我们同时都对杜子腾有好感，他如今向你求婚，你赢了也不必这么侮辱我。我跟杜子腾什么时候在一起了？我们只是单纯的一起下放的知青同志关系而已。你们一定是看错人了，我怎么会和杜子腾有恋爱关系？柳如烟长得漂亮，向来在男知青里受追捧和欢迎，如今看她哭得可怜，也有男知青开始怀疑我的话，站出来打抱不平。秦芝芝，没有证据你别瞎说，人家柳如烟说了和杜子腾没关系。就是别仗着自己能回城就开始欺负人，而且你平时不是挺喜欢杜子腾的吗？怎么人家现在向你表白了，你还故作矜持呢？别再那假清高了。好了，芝芝不好意思当着你们的面答应，我们芝芝比较害羞，我就当她答应了。芝芝，你放心，我以后会对你好的。杜子腾，我没有不好意思，也没打算答应你的求婚。我上次向你表白，你当众拒绝我之后，我就决定放手了。我认为你应该要面对自己的真心，喜欢就要勇敢说出来。虽然柳如烟觉得你配不上他，但是你对他的一片痴心，你说出来一定能感动他。你不是有个笔记本，上面全画着柳如烟的画像吗？上次你拒绝我的时候还让我看了，我说了会祝福你们的。我的话一出来，杜子腾整个人都慌了。我看着他手上抓着正是那个笔记本，我上前一步一把抢过笔记本。柳如烟，你看，这都是杜子腾给你画的画像，整整1本。我当着大家的面翻开，果然里面都是柳如烟的画像。有知青抢过来往后翻，我的天啊，整整1本哎，好痴情啊！柳如烟，杜子腾真心喜欢的是你，你快答应他吧。对啊，你看上百张画像，太感人了。而且你们都回不了城，你们结婚后在这也有个照应。这句话让柳如烟和杜子腾的脸都彻底黑了下来。如果杜子腾不能和我结婚，他们的计划就全泡汤了。好了，我们回宿舍吧。杜子腾，祝你和柳如烟幸福，要勇敢追求自己真正的爱情啊！秦芝芝，你是不是在耍我？你不是一直在追求我吗？我现在同意和你结婚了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杜子腾气冲冲的突然过来要抓住我，有男知青看不过去了，上前挡开他。杜子腾，感情这是得两厢情愿吧？秦芝芝说了，你拒绝他后，他死心放手了。怎么？你的意思是只允许你拒绝别人，别人还得吊死在你这个歪脖子树上？这个知青叫谢之燕，他向来不喜欢和女知青说话，没想到居然会帮我。就是杜子腾，人家追求你，你不是没答应吗？你求婚人家就得答应，你也太不讲道理了吧？听着大家的议论，杜子腾的脸红一阵白一阵，终于忍不住一拳挥舞过去，将谢之燕打倒在地。你干什么？你不答应我，是因为和他在一起了吧？谁不知道谢之燕他爸是大官？你是不是想以后他爸万一官复原职，你也攀上高枝了？你死心吧，他爸现在都不知道下放到哪去改造了，你别做梦了。杜子腾，我不答应，是因为我看透了你这种小人，自私自利，永远只考虑自己。你为什么向我求婚？你不就是想和我结婚，趁机回城吗？你以为村里刚到的通知我不知道？你敢说你不是接到通知没有发出来给大家？回城知青要是已经结婚的，可以带家属回城。我的话让知青们瞬间炸开了锅。不会吧？什么时候的通知？杜子腾，你把通知拿出来，你收着干什么？他真是小人啊！难怪我说他前段时间拒绝了秦芝芝而和柳如烟打得火热，怎么今天就求婚了？原来为了回城。不要脸，真是不要脸啊！这孙子。谢之燕，你没事吧？走，我帮你擦点药。说完，不理后面杜子腾被知青包围着，拉着谢之燕走了。我还以为你会答应他求婚呢，看你刚才的样子，这才像你以前在城里时的脾气吗？我们以前认识？
你以前在大院里面那个经常拿弹弓弹你书包的人，不记得了？我不就跟我爸妈离开大院几年，你这记忆可真差。原来是你，我居然没认出来。你怎么一直没说认识我？你眼里只有一个肚子疼，一看你就是傻子。我不和傻子说话。我想到肚子疼之前说的话，问他：你爸被下放了？远着呢，去了东北。我妈一直在城里病着，一个人，连端药的人都没有，我也回不去。谢之燕，要不我们结婚吧？谢之燕，要不我们结婚吧？这样你也可以回城照顾你妈妈，我也免得肚子疼恶心我，追着想和我结婚。我越想越觉得一举两得，而且谢之燕可是魂不吝，我如果和她结婚，肚子疼绝不敢再来缠着我。毕竟我就算结婚，走回城的手续也得要一段时间，难保中间不出变故。秦芝芝，你想让我帮你揍肚子疼，我可以帮你，倒不用以身相许。结不结？不结我找别人，反正有回城名额这个香饽饽，大把男知青想和我结婚。结，走去办手续，你都不怕，我怕什么？我们很快办好了手续，这一世我终于甩掉了肚子疼，我再也不怕他害我，我要让他永远待在这个村子里，看着我高高兴兴的离开。我正给知青们发着喜糖，肚子疼和柳如烟从外面进来，看到我手里拿着的水果糖，他得意的笑了一下。专门去给我买的水果糖吗？你还记得我喜欢吃这个苹果味的？早上还当众拒绝我，现在就买糖来哄我。我告诉你，秦芝芝，别以为你买几颗糖来哄我，我就会轻易的原谅你。要我原谅你，答应和你结婚也不是不行，只是我有条件。这个糖，你早上说那些话损害了如烟的名誉，你要当全村人的面向她道歉，而且作为补偿，回城以后你要叫你爸再弄一个回城名额给他，把他也弄回城里。如果你都能办到，我们明天就去打结婚证。弄回城名额就可以了，当着全村人道歉，我怕芝芝不愿意吧，毕竟女孩子脸皮薄，要不就在这里跟我道歉就好了。你呀，就是太善良，心又软。怎么样，秦芝芝，你在这里和如烟道歉，再发个电报，让你爸再弄个回城名额，只要你爸答应了，我们马上就结婚。肚子疼，这是秦芝芝和谢之燕的喜糖，他们刚打了结婚证。什么结婚证？秦芝芝，你怎么能和别的男人结婚？你不是说你从见我第一面开始就喜欢我，这辈子只想和我在一起吗？转身你就嫁给别的男人，你还真是水性杨花。你别这样，芝芝肯定是误会了我和你的关系，吃醋了。她肯定不是那种脚踩两条船的人。你别说这么难听，人家现在刚结婚呢。芝芝，我和肚子疼真的只是单纯的朋友，你误会了，他还是喜欢你的。好，我原谅你和我吵架冲动了，你去和谢之燕把离婚证办了，我还是可以和你结婚的。当我的面叫我老婆离婚，你哒哒哒的是不是活腻了？谢之燕说完，一把揪起他的衣领要揍他。谢之燕，别动手！你看到现在他还护着我，他压根就不喜欢你。他侮辱的是我，要动手也是我来。说完，我狠狠一巴掌甩了过去。闭上你的臭嘴！我这辈子不连上辈子一起，最后悔的事就是认识你，喜欢过你。不过幸亏还来得及。我把结婚证打开，放在他面前，看清楚，我结婚了。谢之燕和我是合法的夫妻，很快我们就一起回城了。肚子疼，希望你和柳如烟在这里也可以幸福美满。你就在你最讨厌的地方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干一辈子吧。我的话彻底的成了压垮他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不可能，你绝不可能喜欢谢之燕，你明明喜欢的人是我。如果你是因为在意柳如烟，我可以以后都不理她。你赶紧告诉谢之燕，你要和她离婚，和我结婚，我们结婚就可以一起回城了。你当我是死的？我在旁边喘着气呢。你叫我老婆和我离婚，和你结婚，你脑子是不是有毛病？他说了不喜欢你了，你听不懂人话。我和芝芝是青梅竹马，你算个屁！肚子疼站起来扑了过去，和谢之燕纠缠在一起。等村长来把他们分开时，肚子疼整个脸被打得肿成了一个猪头。肚子疼，你不能因为追求不到人家秦芝芝就要生事，人家现在结婚了，你难道想插足别人的家庭？这种思想不行啊！晚上来我家，我给你做下思想工作。而我在路过柳如烟身边时，假装和谢之燕说话。好像和我们一批回城的还有几个知青吧，我们到时候去问问村长还有谁，到时候路上也有伴。然后柳如烟的神色变了一变，低下了头。鱼儿上钩了。肚子疼因为我结婚而和谢之燕大打出手的事一下子传遍了知青场部，所有人看着他都指指点点。当初秦芝芝喜欢他的时候，他不是拒绝人家了吗？哎呀，你不知道啊，这小子想结婚回城呢，谁知道他是不是真的喜欢？他不是还和那个柳如烟关系挺亲密的吗？脚踩两条船了，花心大萝卜。他被人议论的头也抬不起，加上脸上还有伤，他干脆借病躺在宿舍不出门。而在他不出门这段时间，柳如烟却开始了他的活动，和另一个场部的知青打得火热。我和谢之燕因为准备回城的事情，我一直没注意他们的事，还是柳安安跑来告诉我，柳如烟和肚子疼闹翻，和另一个男知青要结婚了。原来肚子疼躲在屋里养了几天伤，他出来后第一件事就是去找柳如烟，却碰到了那个男知青齐峰送柳如烟回场部，两人亲密得很。他本来是要质问柳如烟为什么移情别恋，结果却被齐峰羞辱了一顿，说肚子疼是暗恋柳如烟不成，反倒污蔑他，而且自己和柳如烟已经确认了恋爱关系，并且准备打结婚证了。肚子疼没想到柳如烟居然在短短1个星期的时候移情别恋了别的男知青，居然还要和别人结婚了。到了晚上，肚子疼去找了柳如烟，直截了当的质问他：柳如烟，你为什么会突然要和别人结婚？你忘了我们俩的关系了？你是我的女朋友。你不是当着所有人的面说了你喜欢的是秦芝芝吗？这不是我们俩说好的吗？我先骗他结婚，等我们回了城，想办法让他爸再弄个名额给你。不必了，我和齐峰结婚马上就能回城。其实我和你真的不合适，最开始我就说了，我们家境不同，我们的各种思想也不太一样。
现在这样也好，你没办法回城，我只能自己想办法。你总不能自己回不了城，还要断别人的路吧？我是为了你，我才拒绝了秦芝芝，你怎么能这么对我？我一个人留在这，我怎么办？要不是你信誓旦旦说要和我在一起，我怎么会落到这个田地？哼，你自己没本事还怪我？我当初要不是因为你说有办法，我会做你女朋友吗？反正你也没吃亏，就这样吧，以后你也别来找我了，否则齐峰会不高兴的。我和他很快就结婚了，以后我们就只是普通的朋友关系了。柳如烟说完，进了女生宿舍，把门狠狠关上。肚子疼跌坐在地上，突然撕心裂肺的叫起来。不，我不分手，柳如烟，你不能嫁给别人。我和谢之燕在屋子里看着他们吵架，我突然有一种痛快淋漓的感觉。上一世他算计我，这一次他的算盘全都打空了，我看他要如何收场。1个月后，柳如烟和齐峰真的结了婚。齐峰大方地买了很多喜糖饼干，还给钱给村长，让他给所有厂部的知青们夹菜，当吃了他们的喜酒。在大家吃的正高兴的时候，我捧了一个漂亮的纸盒进来，这是送你们的新婚礼物。伸手不打笑脸人，柳如烟当着大家的面笑着打开了礼盒，一打开脸都黑了。秦芝芝，你什么意思？大家探头看过去，里面是一双破烂的鞋子，婚礼当场送破鞋，这意思谁都明白了。我指着柳如烟，看着齐峰一脸的同情。你娶柳如烟，你知不知道她以前是杜子腾的女朋友，他们俩早都私定终身了。你不过是捡了别人穿的破鞋，你以为她是什么好东西？她嫁给你就是为了能回城？你以为她是单纯的跟小白兔一样？她的心狠着呢。这个女人为了能回城，不惜叫自己男朋友来追求我，想骗我结婚，把他们一起弄回城去。现在见跟我回城没希望，马上搭上你这条船，你还以为捡到宝了？你说秦芝芝说的是不是真的？你是不是和杜子腾有不清不楚的关系？我是什么样的人，你不知道吗？我是你老婆，你却看着人冤枉我，还要打我的脸，我嫁给你这样的人有什么用？杜子腾被他甩了，本来就气不过，现在看我送了双破鞋，正中下怀。柳如烟，你不承认是我女朋友，我有证据。齐峰，他大腿内侧是不是有块桃花胎记？要不是我们俩有亲密关系，我能知道。你一破鞋骗我结婚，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我要和你离婚。他胡说的，你怎么能信他们的话？你要离婚我就不活了，我要回城告你始乱终弃。村长看着知青们乱成了一锅粥，气得发疯。杜子腾和柳如烟这2颗老鼠屎搅得整个村子的知青都鸡犬不宁，风气都被败坏了。然后对着齐峰和柳如烟说道：你们结婚了，回城的手续也办好了，下个星期马上离开。等回城了，不管你们要不要离婚都随便，我管不着。但是在这里不可能。说完又看向杜子腾，你要是愿意老老实实待着，你还能在村里待着。如果还要继续闹事，我就把你换到另一个厂部去，那里靠山，到时候你别说回城，你连出山都出不了。你自己想清楚了，再闹我就报给上级了，说你思想有问题，到时候别说回城，你什么都别指望。哼！村长气呼呼的甩手走了。另一边齐峰也自顾自得走了，而柳如烟跟在后面哭着追。齐峰，他是得不到就污蔑我，你相信我啊？我一定可以回城的，绝对可以，别想甩掉我。第2天，我和谢之燕一起登上了回城的火车。我们回城后，街道给我们安排了工作，我和谢之燕有了一个小家，她妈妈的病在我们回来细心照顾下，身体慢慢恢复过来。第2年的夏天，我怀孕了，整个小家充满了笑声。在我去医院产检的时候，我居然看到了杜子腾，他居然有办法回了城。老公，你在看什么呢？一个粗壮的女人从后面叫他，杜子腾忙挤出笑脸来。老婆，我刚看见一个人，像是以前的老朋友，多看了几眼，一转眼又找不到了。你检查完了，咱们走吧。你别看别的女人，我可是知道你是花心的。我要是知道你做什么对不起我的事，我就告诉我爸，到时候可有你好看的。怎么可能？我说了，我心里眼里都只有你，你怎么还吃上醋了？他们能有你这么贤惠体贴啊？光会用嘴哄人，回到我家记得跟我爸说些好听的，争取把你工作安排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我们离开后又有了新的知青下放过去。这个女人叫李玉，她爸爸当着官，后来下放到农村去了。谁知李玉才下乡，李玉爸爸官复原职的通知就出来了，但是他也不能马上就回城，影响不好。结果杜子腾知道了这个消息，天天鞍前马后的围在李玉身边，展开了热烈的攻势。杜子腾人长得帅，李玉很快被他哄得晕头转向，没到3个月就被杜子腾哄得晕头转向，结了婚。李玉的爸爸知道后，虽然不同意，也没有办法，只能接受这个女婿跟着一起回了城。李玉被他爸安排了工作，但是杜子腾的工作却迟迟没安排，只能每天在家做些家务。正好李玉怀孕了，他还得每个星期陪着去医院做产检。而杜子腾在医院见到我后，居然打探到了我在学校工作，在学校门口等到了我。有什么事吗？芝芝，你怀孕了？对啊，我结婚1年多了，怀孕很正常啊。你呢？看你老婆的肚子也有6、7个月了吧？听说你结婚也没几个月啊，奉子成婚啊？我也是逼不得已，我要是不和他结婚，我根本没办法回城。难道我要在那个农村待一辈子吗？如果你当初和我结婚，我也不至于。杜子腾，能不能回城是你自己的事，我为什么要用我的幸福为你铺路？很多人在农村回不来，但是他们一样在努力的生活。你还有什么事吗？没事，我要走了。我和李玉在一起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芝芝，你能不能让你爸走走后门，帮我安排一份工作？我只要有了工作，我的户口就能落到单位上，就不用和李玉再扯上关系，我就可以离开他了。我看着这个男人，我真的不明白上辈子我是怎么这么爱他，一直被他蒙住了双眼，被他利用，还被他恨了一辈子。杜子腾，你够了！你既然结婚了，就应该好好对自己老婆。她现在怀着你的孩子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？你利用她回了城，又想利用我帮你解决工作，你这人怎么这么不要脸啊？不是的，我是没办法，我要是不哄着李玉，我怎么能回城？杜子腾，你这个白眼狼，原来你骗我说喜欢我，哄我怀了你的孩子，骗我结婚就是为了回城。
你快哄哄他，你骗了人家姑娘，你就要负责，你怎么能还想着离婚？你太过分了。你想和我离婚，门都没有。我告诉你，肚子疼，你要是想离婚，我就有办法让你找不到工作，到时候没人接收你，你就只能继续下放农村去。肚子疼脸色煞白，忙站起来，低着头也不敢捂着脸。老婆，这是误会，我只是看看以前下放时候的老朋友，想托他爸爸找份工作。我不管你真假，你只要让我发现你有别的企图，别怪我不客气。走，回家做饭。肚子疼屁颠颠的跟在后面，灰溜溜的走了。我坐月子的时候，以前一起下放的柳安安来看我。你还记得柳如烟吗？当然记得，不是嫁给齐峰，和他一起回城了吗？你不知道啊，他没回城，齐峰不愿意捡破鞋，把事情闹得挺大，和他离婚了，自己一个人回了城，他还留在那当知青，因为名声都坏了，也没有厂部愿意接收，村长没办法，给他换了一个偏僻的厂部。听说后来混不下去，和那村里一个小混混结婚了，那小混混开始看他长得漂亮，对他还挺好的，后来不知哪里听说了他的事，回去以后天天打骂，过得惨得很。没想到柳如烟走了和以前同样的路，嫁给了小混混，过着天天被打的日子。还有那个肚子疼，不是哄着那个李玉结婚回城了吗？听说为了离婚，又勾搭上不知道哪个当官的女儿，结果被他老婆发现了，和他离了婚。李玉把他工作闹黄了，户口也不让进他们家，都成黑户了。没办法，街道只能又安排继续下放到农村去当知青了。大家都在陆续回城，只有他还被下放了，真是报应。这个陈世美，我看着怀里的儿子，想到前世我的痛苦，现在一切都过去了。谢之燕拿着一套新的裙子进来。老婆，今天出月子，我给你买了一条新裙子，还有一条金项链，你戴上试试，等会客人来了，让他们好好羡慕羡慕。幼稚，我可是当妈的人了，穿这么漂亮干嘛？怎么幼稚了？我老婆就要穿得漂亮，什么时候都要漂亮，我就要嘚瑟，怎么了？我换好了新裙子，戴上项链，谢之燕搂着我和孩子迎向院子里进来的客人。我的崭新生活才刚开始。